佳，你又考了第一名，你看，佳，快看，你快看一眼呀，看，考了第一名又怎么样呢？我爸不在了，我妈一个人将我拉扯大，她现在患病在床，就算考上了大学，我也没钱上大学。怎么没办法呀？老师说了，只要你考上清北大学，到时候啊，学校会给你资助金的，学费的事根本不用你操心。佳，我不懂什么大道理。 考试结束，考生立即停止答卷。哎，出结果了，快！这都谁呀？哎，这儿上线。哎哎，素素，你看呢？佳，考上了。哎，佳，王佳。哎，素素，你怎么来了？王佳，你考上清北大学了。我，这个呀。 是我爸给我的生活费，我没考好，我就上不了什么重点大学了。但是你不一样，你考上清北大学了，现在学费有了，这些啊就给你当生活费用。素素，哎呀，你就拿着吧，你就当我投资你的呀。你以后飞黄腾达了，可别忘了我就好。素素。那个，素素，我们在一起吧。王静安这辈子绝对不会辜负你的，好不好？素素来了，婶子，你们聊，婶子去给你做好吃的去啊。妈，婶子，妈。 医生，我妈怎么样了？病人突发脑溢血，病情十分严重，需要马上手术。你们家人赶快把手术费交齐。怎么还要交钱啊？姐，是1万块钱，你快拿去交上。这1万块钱，它本来就是给你上学用的。 你快拿去给婶子看病，救人要紧啊！啊，素素，这是你的学费，我不能要。这婶子要是救不回来，我还怎么安心跟你在一起啊？哎，快去啊，要不然我可不跟你在一起了。素素，谢谢你啊。佳，你别难过。 天塌下来，你还有我呢，你尽管安心去上学，我在家照顾婶子，你放心好了，我一定把婶子照顾得好好的。素素，你和妈呢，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两个女人，如果我去上大学，抛弃你们两个，那我还算是个人吗？我决定了，这个学呢我就不上了，从今天起呢，我就留在村里，好好照顾你和妈。可是没什么可是的，我相信。 就算没有上大学，只要我肯努力，一样也可以出人头地的。放开我！放开！不要！放开！放开我！死丫头，今天必须嫁给村长儿子！我说了我不嫁！住手！你们干什么呢？
苏苏，给我打！打死这个窝囊废！不要，你们放开他！苏苏啊，这婚姻可是女人的第二次投胎，你投的好，那可就是一生幸福；要是投的不好的话，那可是你一生的痛苦。再说了，人家村长的儿子看上你了，那可是你李家烧高香了。 人家村长家住大洋房，开大豪车，你拿什么给小东比啊？苏苏，我怀了他的孩子。不是你，苏苏，你我们明明姐，没事的，反正你也要娶我呀，我们奉子成婚又不丢人。妈的，你个贱胚子，二手娘们，谁要啊？东西扔了，喂狗，走。 嘿，伤风败俗，真丢死人了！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个不要脸的东西？哎呀，我的个天老爷呀！我们家是遭了什么孽呀？你看以前倒的穷鬼，你呀，苏苏，你看上的什么呀？爸妈，以前可早晚会有出息的。 他之前都考上了清北大学，他没去上就是因为要照顾家里面。我跟着他，我不会吃苦的。哎呀，都怪你，都怪你，都怪你！哎呀，苏苏，你给苏苏灌了什么迷魂汤啊？爸妈，事已至此，生米也已经煮成熟饭了，你们就不要再逼我们了。好，好，好，你可李苏苏，这是你自己要往火坑里跳。从今天起。 我李刚没有你这个女儿，以后你要是吃什么苦，受什么罪，这是你自找的。就算是饿死，也别来找娘家人。哼，苏苏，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苏苏，你为了我受了这么大委屈。 我王静恩此生此世绝对不会负你的。苏苏，今天怎么一个人都没有？我明明发了喜帖的。可能因为，哎，你看，不是来了吗？ 走啊，走，爸妈，你们得罪了村长，谁还敢来？这个，你爸和我给你准备的礼金。妈，你们两个小日子过好就行。哼，妈，苏苏，没事儿，没人来祝贺，那我们就自己庆祝，我们自己办。嗯，好。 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看，我王建恩对天发誓，如若辜负我妻李素素，天打五雷轰，这辈子不得好。不许说。 媳妇儿，媳妇儿，什么事儿啊？这么高兴？何处见过集团来村里巡查项目，还说要招纳员工呢。媳妇儿，那我去了。加油！走吧。跑啊！继续跑啊！光天化日，你们想干什么？你们还有没有王法？我们就是王法，你们欺负一个老人算什么本事啊？ 有东西我劝你别多管闲事。哎呀，有种过来！我们走。等着，别让我看到你，快滚！滚！大叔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小伙子，今天多亏有你呀。没事。哎，你这是参加面试吗？今天何处见过集团来我们村招聘，我呢想去试一试啊。哎呦，那个大叔，我不能跟你说了，我要迟到了，我得赶紧走啊。哎，你好，我是来面试的。
不好意思，你已经来晚了。对不起啊，我刚刚路上出了点状况，所以才迟到的。麻烦您帮帮忙。听不懂吗？面试的时间已经过了，何况我们已经招聘到了一位优秀的员工，就是他。王佳，你一个面试迟到高中毕业的垃圾，还想去何主集团逆天改命，你这不是痴人做梦吗？你醒醒吧你。先生，这次机会真的对我很重要，麻烦再给我一次机会。你是听不明白我在说什么吗？哎，把他给我丢出去。住手。大叔，从哪儿来的老头子，有你什么事？乖一点去。我去，哎，你干什么呢？昏迷了是吧？董事长。董事长。董事长，是我有眼无珠，我错了，董事长。大叔，您是何柱建工的董事长。这小伙子我要了，至于他，何柱建工不需要这样趾高气扬的员工。董事长，您再看看我的简历啊，他就是一个高中毕业，家里穷困潦倒的低保户呀。我可是村长的儿子，985大学毕业的。董事长，刚刚是我错了，我态度不好，以后我一定改正，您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赚小钱靠能力，赚大钱靠人品，做事先做人。至于这样品行不端的人，你觉得公司欢迎这样的人吗？走吧。王坚，你给我等着。大叔，谢谢你，我一定会拿命珍惜您给我的这次机会的。你要想跟我干，就得离开老家，离开妻儿老小，你愿意吗？我。怎么样了？还顺利吗？可能是我能力不够，他们没看上。行了，去休息吧，我来弄。慢点。没事的，是他们眼光不好。是金子，总会发光的。操、王天安，给老子滚出来！操、王天安，给老子滚出来！赵小东，你们干什么？赵小东，你们干什么？放开我！苏苏，干嘛？放开！你们有本事冲我来啊！你放开他！我们要干什么？这废物用下三滥的手段抢了我儿子在何柱建工集团的工作！你说我要干什么？何柱建工集团？什么？你片头没告诉你，他可要抛妻弃子了，把卧床不起的老母亲呀、留给你呀，然后自己啊去城里上班，享受美女豪车的生活了。原来建安骗了他，是面试成功了的。啊！给我打死这个王八蛋！好啊，你打呀！你们要是敢打，我就敢刺下去。我要是死了，就是一尸两命，你们全都脱不了干系。不要，苏苏，老子就还真不信你真敢自杀！给我继续打！啊，停！真闹出人命就麻烦了。我们走，走走走！疯子，一家人都是疯子！怎么样？你为什么骗我？有没有受伤？王建安，你看着我！因为我要照顾你和妈，你现在还怀着身孕，我就不能……是不是蠢啊？4年前你为我和这个家已经放弃了很多了，现在机会来了。我不希望你因为我再放弃人生第二次机会。我不去。你不去是吧？好，我去。苏苏，等一下。你刚才听到什么声音了吗？没有。等一下。那应该是我听错了。等一下，你一定要坚强一些。妈妈必须帮爸爸争取这个机会，千万不要有事。等一下！停车！娘，王建安他是我男人，他刚刚一时糊涂没想清楚，求您再给他一次机会。这个机会，他已经等了很多年了，错过他会后悔一辈子的。董事长，我们还要赶飞机，最多给你10分钟，要是10分钟之内你男人再不来。我们就走了。好，谢谢你。快跟我走，何柱建工的人在等你。这么好的机会你为什么不去？王佳，我那么拼命，连肚子里的孩子都不顾帮你挽回这个机会，你到底是为了谁啊？苏苏，跟着大叔走，就意味着去边疆基层工作10年连家都回不了。
现在妈重病瘫痪，你还有几个月就临产了。我要是就这样走了，那我王建安还算是个人吗？你之前考上了清北大学没去，就是因为要照顾家里。但是现在有我在啊，你干嘛还不出去闯啊？行了，你别说了，谁劝我都不会去的。你。媳妇儿，你干什么？你赶紧把药放下。你到底去不去？你要是不去，我就把他喝了。别逼我了，行不行？我真的不想让你再受更多的苦了。简安，你那么聪明的人，你怎么就是想不通呢？你要是出去闯成功了，那我们就是苦一阵子；你要是不出去闯，那我们就是苦一辈子。你怎么就是那么糊涂呢？可我要是一走了之，我真对不起你们。都说贤妻抵万金，那我既然嫁给了你王建安，再苦再累我都会跟你一条心的。儿啊。妈。是妈妈连累了你，现在有素素照顾我，你不用担心，等你闯荡出一片天地，再来接素素和我一起去享福。是啊，建安，你要去，必须去。这些钱呢，你拿着，穷家富路嘛，赶紧走吧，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去吧。我王建安发誓，一定出人头地，回报贤妻大恩。哟，龙叔，龙叔，有什么事儿我去找您就行了。玉珠，这可是我的接班人呢！啊，建安哥好，我叫金玉珠。哎。我刚刚从国外回来，我经常听爸爸提起你。嗨，今天晚上有个哈尔舰对接的项目，你带玉珠啊一道去，让他跟着你也好学习学习。之后呢，你好有房产。好的，爸爸，啊、保证听从命令。行，沈总，哎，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，王总，我敬你一杯。祝愿我们二舰在王总的带领下再创辉煌。沈总，我先接个电话。哎，好。你这小妞好看，有意思。你干什么？哎呦，一个小秘书这么猖狂，小辣椒可喜欢。来，嘴一个。沈百万。干什么？哎呀！沈百万，合铸建工集团与贵公司终止一切合作。王总，王总，你不能走啊！你要走，我这条老命就完了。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这就给他赔礼道歉。对不起，救救我吧！一个秘书你就可以肆意妄为了吗？我告诉你，这可是龙叔的女儿。走。什么？龙叔的女儿？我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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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那个，不了，和老婆给我打视频了。哎，老婆，在干嘛呢？刚给妈倒完尿盆，现在在给妈按摩呢。思思，思思，爸爸。哎，好闺女，素素，我不是给你钱让你买新衣服了吗？你怎么还穿这件？这么多年都没换。这件挺好的呀，我挺喜欢这件的。你是不是又把钱存起来了？我都跟你说了，咱现在有钱了，不用这么。王总，不好了，董事长他晕倒了，快不行了。什么？龙叔，龙叔，江哥，你怎么了？我突然昏厥，医生说我的癌症已经到了晚期。建安，我没有儿子，你是我培养的第一接班人，几年来
大小工程都是你在扛，而且让集团公司就上了一个台阶。我准备把公司交给你，但我有一个条件。你说。我想让你娶了我的女儿玉珠。龙叔，不管什么条件我都能答应你，但这个不行。如果您执意要执行的话，我宁愿不接手集团。我果然没有看错你，小富靠勤，大富靠德，德不厚何以载物，集团交给你，我此言瞑目了。龙叔，龙叔，爸爸，厚葬龙叔。是，董事长。姐，素素，十年，十年了，我终于熬出头了。我现在是合筑建工集团董事长。董事长，妈。竟然说他当上董事长了！你等着我，我现在就去机场接你们过来享福。好，好。这是哪儿啊？你又是谁啊？不会吧，失忆了。老公，我是你未婚妻金玉珠啊。未婚妻？您的未婚妻是我们合筑建工集团的千金。未婚妻？合筑建工集团？那……我头好痛啊！老公，你可算醒了。你知不知道你今天出车祸的时候都吓死我了。你先好好休息，以前的事记不起来就算了。我去找医生来帮你检查一下。小姐，这是在王总办公室找。你去帮我拧一份离婚协议。素素啊，你别在这傻等了，你男人要来接你啊，早就来了。不会吧，真来了？素素这下算是熬出头喽。姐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接我的。这谁呀？这是哪个女明星吧？你就是李素素吧？我是李素素，是不是我男人让你来接我们的？拿去。离婚协议书？什么意思啊？离婚协议书？什么意思啊？建安啊，如今是堂堂合筑建工集团的董事长，而我是他的未婚妻。你在说什么呀？我年轻漂亮又有钱，而你不过就是个30多岁的农村黄脸婆，身材走样，皮肤粗糙，满脸的皱纹斑点。建安看了你都想吐，怎么会来接你呢？怎么可能？建安他有什么不可能？糟糠之妻不下堂嘛，这男人嘛，这有钱了，换车换房换老，不是天经地义的事吗？有谁？谁也需要年轻漂亮的。哎，这个素素啊，脑子是进水了，嫁给这么一个负心汉，活该。他爸妈死活不同意。哎，
白给王家当牛做马这么多年。他说了，有了我呀，才第一次知道女人这么有滋味，不像你死于一条。这个呀，是他给你的遣散费，也算是圆了你们夫妻一场。你不相信？我跟他有14年感情，我们有婚姻，有孩子，有承诺，竟然他不会这样对我的。你醒醒吧，你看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跟条狗有什么区别？不会的，你骗我，你们在骗我，除非他亲口跟我说清楚，我要找他问清楚，我要找他问清楚。住手！你干嘛？不得了了，我得告诉翠花去。你醒醒好吗？你还真是贱。对了，你有没有听说过一句话？贤妻扶我凌云志，得意先斩意中人。有朝一日全在世，彩旗坟头迎新人。妈，妈，你别吓我呀，妈，妈。对不起，素素，我们王家没脸见你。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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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亲爱的父母已经去世了，我想拜托你们，帮我照顾下思思，我要去城里找他爸爸，我一定让他给我个说法。当真？不要你嫁给他，你非要嫁给他？那小子就是个畜生啊！思思，叫外公外婆。外公外婆呀，思思，你自己欠的债你自己去还，别带着我们思思一起跟你受罪。走，跟外婆进屋。妈妈，你不要离开思思。妈妈，思思，妈妈，妈妈，你不要思思了。思思，对不起，思思。妈妈找他爸爸要一个说法，就回来找你。抽多少？是不是抽的越多钱越多呀？那当然了，但是最多只能抽500cc。那就抽500吧。好的。这戒指咋不戴了呢？人瘦了，戒指大了，我怕给他弄丢了。你既然缺钱，咋不把这金戒指给卖了呢？这个呀，是我的结婚戒指，我就算是死了，我也不会把它卖掉的。夫妻对拜。我王建安对天发誓，如若辜负我妻李素素，天打五雷轰，这辈子不得好死。家，你是真的变心了吗？妹妹啊，哥哥知道劝不动你，哥哥打听过了，你那个负心汉的结婚地点就在这个地方。你好，请问今天这里是不是有人办婚礼啊？呀，走开走开，我们这儿呀可是高端酒店，你要是收垃圾的，走，我带你去后门去。喂，婚宴是这儿吧？哎，是是是，里面请。走吧。收垃圾啊，走，我带你去后门。不是，我不是来收垃圾的，我是建安。哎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，这里不准进去乞讨。你误会了，我不是来乞讨的，我也不是收垃圾的，我是来找我男人。啊，他王建安。切，
你疯了吧？这堂堂合住建工集团董事长，怎么会有你这么丑的老婆啊？你看清楚了，这合住建工集团千金金玉珠才是他老婆。这个是我跟他的结婚证，你看上面的照片是他吧？不行，还给我！切，为了和王总扯上关系，你竟然做出这种恬不知耻的作假证，你也不想想，你配不配跟王总扯上关系？哎，你给我站住！王强，王强，王强，别跑！站住！老公，你今天真帅。你很漂亮。王强，王强，怎么了？这个声音，这个声音好熟悉啊！啊，估计是我们哪个远房亲戚吧，也来参加咱们婚礼了。王强，王强，王，别来了，王强！还敢大呼小叫，我看你找死呀！一拜天地，我王建安发誓，一定出人头地，回报贤妻大恩。没教养的东西，看我不打死你！住手！老公，你今天怎么心神不宁的？这怎么了？我刚刚听到外面有人在喊我，我想去看看。啊，我们婚礼马上就开始了，先让陈峰去处理一下。陈峰，王强，王强，王强！没教养的东西，看我不打死你！我住手！这是我们小姐的大喜日子。你们也不怕沾上晦气？是，我们知道错。我求求你们，让我进去见王建安一面，就一面，我就跟他说一句话，我就走，我出来我就走。李小姐，你和我们总裁真的没有见面的意义，给彼此留点美好的回忆不好吗？离婚协议书你看到了，婚礼现场你也看到了，人家有新欢了不要你，你还死乞白赖的跟条狗一样，有意思？离婚协议我还没有签。我这还是他王建安的妻子，我有权利见他。再说了，我还有很重要的东西要给他。说完了，你别让他在这。王建安，我走。王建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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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坐，别再进去闹了啊！要不然我可就真下死手了啊！走。王总，玉珠小姐，恭喜！早生贵子。哎，对，早生贵子，来，咱们干一个，来。我王建安对天发誓，如若辜负我妻李素素，天打五雷轰，这辈子不得好死。你们什么时候结婚？你有没有听说过一句话？贤妻扶我凌云志，得意先斩意中人。有朝一日全在世，彩旗焚倒，人心人。婚礼现场，我会布置成你最喜欢的模样，我会让你成为全天下最幸福的女人。来人呐，把他轰出去！王强，保安呢？王强，王强，你怎么又进来了？住口！干什么呢？为了一个男人要死要活，不该被男人抛弃。你不想想你女儿和你母亲了？跳什么呢？如此留点体面，留点尊严吧！拉出去！王强，你真的忘记曾经的誓言了吗？王强，王强，玉珠，他是谁啊？王强，他你不知道啊？自从你当上建工集团的总裁之后啊，他开始疯狂追求你了，想勾搭你上位呢。
色布，看到咱俩婚礼啊，都跑到婚礼上来弄了。我最讨厌这种贪慕虚荣的人，让他赶紧离开。老公，你放心吧，我妈呀已经把他赶出去了。今天是我女儿的大喜日子，我不允许任何人在这儿捣乱，把他给我赶出去。如果他王建安真的负我，那我李苏苏我绝对不会留恋一秒。但是到底为什么他都不敢当着我的面跟我说清楚？玉珠，要不然我过去一下，我看那边还在吵。老公，你要是见了他，他更觉得自己有机会了。这种人啊，给点脸就上天了。我们最好的做法就是不听、不闻、不见。行，都听你的。不是不敢说，是不想在你身上浪费很多的时间。不信，你喊他，你看他搭理你吗？王建安，救我呀！我是素素，真的要和别的女人结婚吗？这大喜的日子真会提，这农村人哪来的，真不体面。你真的要抛弃抛弃你的结发妻子吗？抱歉啊，那我这十多年的付出那你算什么呀？你算是幸运，像建安这样的人中龙凤，不是家里困难，他怎么可能在你这种村姑身上白白浪费了十多年的青春。好，我可以走，但是他的母亲是无辜的，这十几年他是我为亲生女儿，我也叫他当做我的亲生母亲一样。觉得是为了完成他老人家的遗愿，让他和他的儿子在一起吗？我会给他的，走吧。喂，你等会儿从后面出去啊！夫人，小姐说姑爷是孤儿，扔了他。哎，晦气！你怎么又来了？你们为什么要把骨灰扔掉？今天不让王建安拿到他母亲的骨灰，我是不会走的。你怎么还没走啊？今天再不走，我就让他挫骨扬灰！你还给我！你还给我！还给我！你还给我！你还给我！哎呀！死了，脏死我，真是晦气呀呀！我今天会恨死你们的，这可是他母亲的骨灰啊！老公，你看刘总在那边呢，要不然我们去看一下。快，吹干净！不要不要，把他都给我吹走！快点快点快点！不要不要！拉出去，都给我扔得远远的！不要，王建安，王建安，王建安，老公，干杯！今天呢，可是我们的大日子。都喝完了。嗯。你酒精过敏啊？玉珠，你不是我未婚妻吗？难道你不知道我酒精过敏？我当然知道了，我特意吩咐了酒水的人一定要把你的酒都换成无酒精的饮料。肯定是他们弄错了。老公，你等我，我去找他们去。算了，没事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对了，玉珠，我的戒指呢？我们的不应该是一对吗？这个呀，那天你出事的时候还着急了，肯定是被我弄掉了。对不起啊，老公，都怪我。我呢，没有怪你的意思。老公，要不然你把这个摘下来，我们去换新的嘛。就算死，这枚戒指我也不会摘下来的。
给我吧。啊，那个玉珠，你送我的，你怎么舍得摘掉呢？要不这样吧，等明天我再给你补新的。嗯，那好吧。我知道我久经过敏，也没有一样的婚戒，你真的是我的未婚妻吗？玉珠，我昨天晚上洗澡的时候，发现胸口有个胎记，有点难看。你说我要不要激光去除？我觉得这个胎记挺有男人味的，你就留着呗。听玉珠，其实我的胸口根本就没有胎记，你到底是我什么人？行，你等我一下，我打个工作电话。那你去吧。程俊，王总，您说，找个私家侦探，帮我调查一个人，合著建工集团董事长王建。调查您自己？对，没错，我要查清我的身世，钱不是问题，但切记，千万不要让合著建工集团的人知道。重点查一下，我之前身边的女人，我是否有个妻子？是，王总。没有查清楚之前，不娶任何人。也许你们说的对。男人有钱了，换老婆，天经地义。好，王建安，那我就成全你。喂，妈，思思出事了！你说思思怎么了？什么？你说思思怎么了？素素啊，刚才思思的鼻子突然流血，流个不停。村里的医生说可能是急性白血病。什么白血病？大夫说让我们赶快送到城里的大医院去。素素，你要尽快赶快找到王建安。可是，哎呀，可是什么呀？可是没什么，可是这是他的手，他必须管，必须负责。你知道治疗白血病需要花多少钱吗？你难道就让我们老两口砸锅卖铁吗？那再说了，就算你卖血卖肾，把我们两个老东西都卖了，那也吃不起呀。我知道了，爸。素素，不管是不是为了钱，要赶快找到思思的爸爸呀，知道不？好吧，白血病需要骨髓移植，思思多一个亲人，就多一份希望。我现在就去找姐。好，等我们到了大医院，我们就马上给你打电话联系啊！小姐，我赶快走。王建安，你就算不管我的死活，你也要管管你女儿的死活吧。思思，妈妈一定会找到爸爸，妈妈一定会救你。夫人真是找了个乘龙快婿啊！咱玉珠眼光真好，哪里哪里。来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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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。欢迎你们来参加我女儿的婚礼，吃好喝好。来，咱们再干一个，来，干杯！干杯！老公，玉珠，我这会头疼的特别厉害，要不这样，咱们的婚礼先取消吧，反正还没正式开始，我们改天再办。下次？可是这……不行，我真的扛不住了。好好好。那下次就下次。玉珠，等我一下。各位，实在抱歉，因为个人身体原因，婚礼要暂时取消。作为补偿呢，每个人奖励10万红包。多少？10万？王总大气啊！谢谢王总，谢谢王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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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王总。思思，一定要等妈妈，妈妈现在就去找爸爸来救你。老公，等咱们补办完婚礼，咱们就去马尔代夫，好吧？哦，好。到时候我要光着脚踩在柔软的沙滩上。那个，我有点热。老公，你帮人家拍照好不好吗？行。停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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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了？我刚刚看到一个人，感觉好熟悉啊！啊，那不是赵嫂吗？她在咱们家工作很多年了，你熟悉不很正常吗？咱们快走吧，快走！好的。赵嫂，
怎么了？好像不对，不对。哎，你干嘛去啊？王建安，你给我回来！你给我回来！小姐，这可怎么办？掉头，给我跟上去。好。小姐，姑爷马上就要追上他了。走，给我走！走，你给我走！小姐，这可是违法的。闭嘴！要是让王建安见到了他，知道我在冒充，你就会成为整个篮球圈子里的笑话。请帖发了，客人请了，你是想让我变成小丑是吗？小姐，可是我……就算他死，我也不能丢这个人。不是这，小姐我这……你怕什么？出的是我担着。可是我……撞！你给我撞！好。小姐，这可怎么办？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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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他不会死了吧？都这个时候了还管他什么死活呢？快走快走。好。哎，撞到人了，别走啊。先生先生，你没事吧？先生先生。你怎么还不来呀？马上了吗？我这也出了点事儿。思思都快不行了，你是想连你女儿最后一遍都见不到吗？我马上过来马上过来。哎，你别跑啊，快来救人啊。我这也有十万火急的事儿，拜托你，你救救他吧，拜托了。这，哎呀！喂，是120吗？思思，妈妈，妈妈，思思，妈妈，思思，妈妈，思思是不是换了？不是的，思思不怕，思思呢？只是在跟我们玩一个游戏。妈妈陪着你好不好？妈妈，那你为什么要掉泪？妈妈，妈妈就是太想思思了。快快快，病人车祸，失血过多，头部受伤严重，必须马上手术。爸爸，你在哪里？为什么不来看思思？思思乖，妈妈马上就去找爸爸好不好？医生，我是王建安老婆，他现在怎么样了？你老公经过抢救已经脱离了生命危险，但他的眼睛因为受伤严重导致眼角膜受损严重，想要重获光明的话必须马上移植新的眼角膜。什么？他要是瞎了，建国集团这么大牌子谁来撑？我总不能嫁一个瞎子吧？不缴费就不能手术，这是医院的规定。医生，我会缴费的，医生，我马上就去筹钱。但是你能不能先救救孩子？孩子的病他等不起啊，医生。哎，我们这是医院，又不是慈善机构，你不要为难我呀。算我求你了，行吗，医生？我求你了。哎，你要想保住女儿的命啊，就赶快去筹手术费吧。啊，医生，医生，医生，我想到办法了，还可以一箭双雕。哥，思生病了，你能不能借我点钱？嫂子在家不方便啊。喂，大伯好，您最近身体还好吧？我想问您，最近手头宽不宽裕？我就想找您借点钱。我，你还欠着债是吧？好，没事没事。喂，亲爱他姑，我是宋。我们没王家这种穷亲戚。为什么我真是个窝囊废，连你女儿救命的钱你都出不起？为什么连你男人都不要你？为什么连你的亲戚都不愿意帮你啊？爸，爸，
孩子，这钱你拿着吧。我听说你家的钱都给王建安他妈治病了。你拿着吧，爸和妈呢，就是个种地的，也拿不出太多的钱。不行妈，我不能要，这是你们的养老钱，是你们的棺材本，不能拿你们的钱。你拿着吧，谁让思思摊上这么个王八蛋爹呢？难道真的让我们看着自己的亲孙女去死吗？拿着啊。你爸妈，是我对不起你，本来该是我来养你们的，现在还让你们拿钱来帮着我。起来起来啊。苏苏，你现在知道爸和妈当初为什么不让你嫁给王建安了吗？不是害你吧？像他那种穷小子，一辈子没见过钱，一旦发达了，他还能记得你的好，你的恩情吗？自己快活都还来不及，他哪里还记得你这个同甘共苦的老婆呢？妈，我始终觉得王建安他不是那种人。我跟他同床共枕那么多年，他是什么样的人我还能不知道吗？人的本质是不会变的。我觉得家他肯定是遇到什么事儿了，或者他肯定是有什么苦衷。他屁的苦衷，你到现在还在帮着他说话。他的孩子都快死了，他现在人在哪里呀？好了好了，我们快去看思思吧。你呀、啊，怎么了？就是你拿了这些钱，也不够思思手术费的十分之一啊！有兴趣做笔交易吗？什么交易？我可以给你一笔钱，能够治好你女儿的病。那我能做什么呢？很简单，只需要捐出你的眼角膜。别的地方行吗？除了眼角膜，什么都行。只要眼角。可是我还要去找我男人呢，我要是看不见了，那我怎么找到他呢？你自己做选择，是要找你的男人，还是救你的女人？这上面是我的电话，没关系，慢慢想，你有的是时间，慢慢考虑。只要你有勇气。医生说思思突然发高烧，浑身发抖，大喊着：“孩子必须马上抢救！”你们还没筹集到钱吗？你们到底是怎么做家长的？哎哎，钱不是我和你妈给你了吗？赶紧去缴费呀！可是这些钱不够呀，爸。思思要是死了，不知道姥姥她还怎么活、啊。你自己做选择。是要找你的男人，还是救你的女儿？救女儿，我要救女儿。你女儿的手术也做完了，该履行我们的承诺。我想进去看我女儿最后一眼，可以吗？行。思思，妈妈，你怎么了？妈妈，妈妈呢？就是太想思思了。思思，要是有一天妈妈眼睛看不见了，你会不会嫌弃妈妈呀？不会，妈妈是世界上最好、最能干、最漂亮的妈妈。妈妈，是不是爸爸不要我们了？你能带我去找爸爸吗？我们该走了。思思，你等等妈妈，妈妈一会儿就回来啊。快。妈，
我来，坐。你现在这个鬼样子，还留在城里干嘛？跟我和你妈回去吧。素素啊，你现在的眼睛看不见了，怎么去找王建安呀？要不咱们带上素素，说吧。我不回去。你说什么？妈，我现在虽然眼睛看不见了，但是我这个心突然就亮了。要是他王建安真的负了我，那我为什么要让坏人得逞呢？我就算是找不到他，我也要去告他，遗弃自己的亲生骨肉，为我自己，还有我的婆婆，为他们讨回一个公道。要是他王建安没有负，那我更要找到他呀！你还这么执迷不悟，你想要气死我呀？爸，你有没有想过，思思的病情要是复发了，该怎么办呢？我已经没有眼角膜可以再捐献了。好，你找，最好找一辈子。你是上辈子做了孽，这辈子欠他的。思思，我们会带回去，但你欠的债已经慢慢还。妈妈，思思，妈妈，思思，思思，妈妈，以后思思就是你的眼睛，思思会快快长大，养妈妈一辈子。好，妈妈知道。思思乖，跟外公外婆一起回去，听他们的话。妈妈很快就回来找思思，好吗？好。好了，走吧，走吧。走吧，思思。妈妈。思思。妈妈。思思。妈妈。思思。你就留在城里，自己慢慢找吧。思思。好了，可以了。老公，老公，你没事吧？你真是吓死我了！你出车祸伤到眼睛了，不过幸好我们遇到捐赠眼角膜的人了。是吗？他也在这个医院吗？嗯，是的。玉珠，我想当面去感谢一下这个人。哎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老公，我们已经替你给了他一大笔钱了。那个玉珠啊，我现在有点饿了，能帮我买点东西吗？啊，你等着我。你好好休息啊。哎，医生，医生，我还是想当面去感谢一下这个人，毕竟这件事情这么重要，心里过意不去啊。他现在在哪个病房？24号病床。24，24，这和我的戒指是一对啊。哎，医生啊，刚刚住24号病房的病人出院了。男的女的叫什么名字？不好意思，这是病人的隐私，不方便透露。王总，您这是在找什么呀？告诉私家侦探，再帮我等等，就是给我捐献一个骨块。好。妹子，这眼睛怎么回事啊？不是要给思思筹手术费吗？我就把眼角膜给捐。这，你上次找哥借钱的事儿，哥真对不起你啊。没事的。你家里边。没事的，哥。谁家都不容易呢。思思呢？思思跟爸妈回村里了，我还得留在城里找他爸爸。你这眼睛现在这样，去哪儿也不方便，也看不见呀。哥，你一定要帮帮我，我一定要找到王建安。这不是个东西，把我妹子害成这样。你跟哥回去住吧，啊，好歹哥还能照顾你一点。明天，哥就带你去堵那个混小子，把包给我来，快。哥，我
的项链，我的项链不见了呀！项链，快快带我过去找！好，走走走，给我捐献银角膜。我跟我有一模一样戒指的人，是同一个人吗？玉珠，你怎么来了？江安，你不在自己病房待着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让我好一顿担心。刚上厕所了，走错病房了，就给忘了，就坐这歇了会儿。走。小心啊。来，找找。戒指找着了吗？没啊，妹子，你是不是丢其他地方了？那是我跟建安的结婚戒指，我必须要找到。行，你别急啊，妹子，我带你去问问护士啊。走。护士，你有没有看到一个金色的戒指？24号床。没看到，医院人来人往太多了。如果没找到，那可能……没事，没事，妹子，丢了就丢了，反正那东西也是那个负心汉送你的，咱不难过啊。明天哥就带你去他们公司闹，非得要个说法不可。这枚戒指的主人和捐献眼角膜的人到底跟我有什么关系？老板，私家侦探说关于您之前的背景没有任何的消息，包括给您捐献眼角膜的那位也没有任何的痕迹。果然这是有人在销毁信息啊，这里面肯定有鬼。王总，公司楼下有个女人找您，说是您的结发妻子。什么？后面应酬全部取消。哎，可是王总，江城第一时间赵总还在等着。让他等着。你真的是你们王总老婆？我跟你说。来，让开。好你个王建安啊，这发达以后把你老婆我给忘了是不是啊？是不是啊？我。王总小心碰瓷。建安啊。这个戒指你试试戴上。这有什么戴不上的呀？这最近啊饿瘦了。哎呀，还着你。哎，姐。哎，别演了，保安请出去吧。哎，大家都散了、啊。我真的是你们王总老婆。老板演得不错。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快走吧。哎，像这样碰瓷的再多找几个。小姐。您可真厉害，像这样的人再多来几个，王建安就不会怀疑我们了。万一有一天李素素那个死瞎子找来，王建安也不会觉得他有什么不同，反而啊会把他当成那群冒牌货一样扫地出门。素素，我们到了那个混蛋的公司了。干什么呢？你好啊，我们啊是找建工集团的董事长，我妹妹她是董事长夫人。哼，你怎么知道啊？你们今天是第八个来冒充董事长夫人的。什么？真他妈服了，怎么又来，烦不烦？我给你们一个忠告，我们董事长没那么好脾气，省省力气吧，赶紧滚蛋，快点进。外面什么声音啊？嗨，有一个说是您发妻的。是什么？音乐弄错了。哎，那我先过去。大叔，来来来，你啊，过来，带什么？现在连瞎子都过来碰瓷了，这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想成为董事长夫人，首先他得戴得上这枚戒指。戒指？你的戒指刚好丢了。戴上吧。是我的戒指，我的戒指怎么在你这儿？你的？这个是我戴了10年的婚戒。我不会认错的。戴都戴不稳，还说是你的戒指？那是因为我之前太瘦了，
我就把它穿起了挂在脖子上，所以我才把它弄丢了。就你这讲话，还真是张口就来不打草稿。现在连骗子都这么专业了吗？这真是太专业了呀！戒指，这是我的戒指，给我！你干嘛？你还演上瘾了是吧？给不给？你给不给？给不给？就你这样，该送给我的不要。你董事长夫人，你也不撒泡尿照照。就算你跪着给董事长擦鞋，董事长都觉得你脏。拿来吧。滚！滚！我是疯了。如果你从十八岁就爱上一个人，不管别人怎么看不起他，怎么反对，你都始终敬他、信他。他也承诺，总有一天会让你过上好日子的。于是，你就等啊等啊，终于等到有一天，说他飞黄腾达了，要去城里过好日子。可是，然后呢？然后就是等着被离婚，被你们驱赶，被拒之门外，被视而不见。就连我拿了那么多年的结婚戒指，都被你们抢走。我问你们，要是你们，你们放不放？你们疯不疯啊？王倩，王倩，我不管你是不是真的董事长，我也不管你到底是不是飞黄腾达了，我也不需要过什么好日子。如果你怕我图你的钱，那我就跟你签协议，我李素素就算是饿死，我也不会要你一分钱的。但是王倩啊，你是一个父亲，你连你女儿的死活都不管了吗？我天啊！你喊什么喊？搁这儿演苦情戏呢？保安，同他俩出去！我天啊！王建安，现在整个公司的人都知道你拿着戒指在找别的女人，你让他们怎么看我啊？金玉珠，你到底有什么事瞒着我啊？我是有件事情瞒着你。说，我让你说。其实你之前有过一个妻子。什么？而且他现在是个瞎子，你的眼角膜是他捐献的。金玉珠，这么重要的事你为什么要瞒着我？建安，我爱你吗？而且我是给了他钱的，我做什么决定肯定是为了你好呀。再说了，你个瞎子有什么好的？住嘴！真恶毒啊。金玉珠，像你这种根本就不配拥有爱。程俊，刚才来的人呢？您是说刚才来冒充您夫人的那个瞎子吗？瞎子？啊，是，就是他。他人呢？刚刚走了。是他。王嘉，你真的忘记你曾经的誓言了吗？王嘉，王嘉。记住。二十个，他你不知道啊？自从你当上建工集团的总裁之后啊，他开始疯狂追求你了，想勾搭你上位呢。这不，看到咱俩婚礼啊，都跑到婚礼上来了。我头好痛啊！建安，我不懂什么大道理，但是我知道知识可以改变命运的。十年寒窗终不负，一生韶华亦可期。哎呀，你就拿着吧，你就当我投资你的呀。你以后飞黄腾达了，可
别忘了我。素素，我们在一起吧。姐，这一万块钱你快拿去交上。这一万块钱本来就是给你上学用的，你快拿去给婶子看病，就有人要钱。这钱我不能要。这婶子要是救不回来，我还怎么安心跟你在一起啊？没事儿，没人来祝贺，那我们就自己庆祝，我们自己办。嗯、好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。夫妻对拜。好啊，你们打呀！你们要是敢打，我就敢刺下去。我要是死了，就是一尸两命，你们全都脱不了干系。媳妇儿，你干什么呢？你赶紧把药放下。你到底去不去？你要是不去，我就把它喝了。别逼我了，行不行？我真的不想让你再受更多的苦了。你那么聪明的人，你怎么就是想不通呢？你要是出去闯成功了，那我们就是苦一阵子；你要是不出去闯，那我们就是苦一辈子。你怎么就是那么糊涂呢？可我要是一走了之，我真对不起你们。都说贤妻抵万金，那我既然嫁给了你王建安，再苦再累我都会跟你一条心的。我全都想起来了，我全都想起来了。董事长，你这是要去哪儿？李素素。你这个混蛋，你还有脸来见我妹子？你看看你把我妹子害成什么样了。哥，素素，是我对不起你们。前段时间我出了车祸，刚刚才恢复记忆。车祸失忆，这么扯的理由亏你想得出来。我要是撒谎，天打五雷轰。不能。谢你，素素。素素，是我对不起你。你放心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有医生来补偿你的。素素，等一下呢？等一下，我们就把妈还有思思全部都接到城里来。你的眼睛，我也会找人给你治好的。姐，妈，妈死了。说什么呢，素素？姐，人死不得复生，你一定要坚强。妈，是儿子对不起你。思思，思思呢？思思没事吗？没事。思思，我一秒钟都等不了了，我要把你们全部接到我身边，我们一家人必须在一起。走。我们现在就回家了。